尼斯第一线，苗苏有话说。今天在第7区的沙滩上突然降临了一个奇怪的生物，这个奇怪的生物到底有多么奇怪，能引起共9个迅速的带走，并且隐藏了起来？那么我们来听一听苗苏怎么说。苗苏，根据苗苏我的线报，这个生物它非常的白净，留着长发，胸前还长着2个奇怪的大包。没错，就是这里。是人种变异，还是外星人入侵我们进行的生物改造呢？苗苏。 真相是什么呢？真相在哪里呢？为什么第7区的政府到现在还保持沉默呢？大家害怕了没有？不用怕，信苗苏，苗苏永远都有料。这个不明生物不是什么人，它是我们大陆上遗失已久的，或者说在上一个文明当中就已经灭绝的女人。你们知道女人是什么吗？女人就是重磅炸弹呐，朋友们！女人是干什么？下次苗苏有话说。 苗苏有话说，我们下次见。来，你往那边坐点，咱们俩呀，多沟通感情。女神，你初来乍到，我作为第7区的首领，代表整个第7区向你表示热烈的欢迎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这什么呀？ 你没喝过这个吗？感觉很熟悉，但又不是酸奶。这个是我们刚挖掘出来的宝贝，一共只有限量的几箱，这一次特地拿出来让女神尝一尝。就是这个。这是什么鬼地方啊？3000年的牛奶，这还能喝吗？他们该不会是脑子有问题吧？这也太奇怪了。医生，我是不是要死了呀？哦，数据显示，您的身体没有大碍，除了异常生物活跃症之外，没有发现其他危及生命的症状。药我已经给你开好。怎么可能？我得的是癌症，而且是晚期。癌症？估计你所说的癌症，应该就是异常生物活跃症，它只不过是和感冒、咳嗽一样的日常小病。好了，先把药喝了。喝完药，咱们进行下一步。下一步是什么呀？下一步很关键。金海同学，不对，九哥。我刚来的时候看你们这儿的房子都很古老，我还以为你们很落后呢。我得的可是癌症啊，竟然这么一小管药就给治好了。您说的没错，我们尼斯大陆本来就是一个落后的世界，也就是从上一个文明您所在的那个文明遗落下来的世界。遗落的世界？远古时代发生战争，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导致地球毁灭。当时地处高原地区作战的2万名士兵幸免于难，高原地区变成了现在的尼斯大陆，2万名士兵就是现在尼斯大陆的所有居民。那就是说，剩下的都是男人啊？这多少年前的事儿？根据数据记载，至少3000年。3000年？那你们怎么活下来的？哇塞，这个人是谁啊？你双胞胎兄弟吗？身材怎么能这么好？这个就是我啊！由于士兵不缺乏尖端人才，克隆技术得以保存。虽然我们可以随时更换年轻的身体，但是由于基因固化，仍然是有弊端的。新物种已经出现，
如果能够对其进行深入研究，那么是很有希望突破仅靠克隆繁衍的这一科学难题。必须说服首领同意试验，将这个新物种一点一点的解剖，看看它究竟与我们有何不同。虽然身体可以更换，记忆可以移植，但是几代身体交替下来，记忆却变得模糊。所以，即便是活了几千年，也依然没有什么太大的进步。这样不好吗？资源总有耗尽的，如果不创造新的生命，给这个世界带来希望，从而度过克隆所带来的发展瓶颈，那么第7区，甚至整个尼斯大陆，迟早会走向消亡的。幸亏这个新物种出现了。我